详解16型人格，耶稣精美的艺术家。一、概述。我觉得用艺术家来形容耶稣再合适不过了。他们不喜欢张扬，更多的是通过行为和作品，而不是言辞表达自己深沉的情感。他们平和、谦逊、敏感、耐心、灵活，有点狡黠和闷骚，有强烈的个人理念和自己的价值观，不愿意支配控制他人。他们对于从经历中直接了解和感受的东西很感兴趣，常常富有艺术天赋和审美感，力求为自己创造一个美丽而隐蔽的环境。综上所述，我叫他们精美的艺术家。特注：目前为止，在咨询中我见过的所有意思都喜欢艺术，且都有一定的艺术特长，没有例外。二、性格分析及特征描述。意思人格类型约占总人口比例的6%到8%。首先，意思关注内部世界多于外部世界。他们追求自己内心世界的有序性，认为世界本身是可以触摸的、直接的、实实在在的。意思在决策过程中考虑了情感方面的因素。他们对自己的每一个偏好都是很开放的。意思和多数 IP 类型一样，无意控制他人，淡然随和，同时又跟多数 SB 一样灵活多变。而 SF 说明他们感情细腻，对人敏感。相对于其他类型来说，在与他人的相处时，不愿影响也不愿评价或改变别人，也许甚至不想与他人互动，他们只是显示自己在场，仅此而已。在学习偏好上，类型的学生一般喜欢可以动手操作化学或实用工具性学科，如英语，特别是艺术类的学科是们极其感兴趣的。和多数 SF 一样，人的因素对影响较大，老师会很大程度的影响他们对学科的喜好，但不会像 SF 那么明显。既然被称为艺术家，在艺术创作方面的天赋自不用说，他们不仅喜欢享受美好的物质，也善于创造美好的物质。对处理美、欣赏美乃至创造美这些事情具有极高的天赋。这种天赋可能一大部分来自于他们敏锐的五官感觉，他们对于颜色、气味、光线、声音都十分的敏感，能够察觉出别人根本察觉不到的细微差别。他们对于细节美的发现和追寻也在大多数人之上。因此，对音乐、绘画以及各种涉及感官的艺术形式的感觉往往高人一等。是所有类型中最具有美感的类型。的美是一种静美。的美矜持、有逼格又不缺乏亲和力，这种美直指人心而又不张扬，也没有攻击性，所以叫做静美。狡黠。狡黠这个词的原意是狡猾的近义词，在这里主要是当作褒义词来用。因为虽然精致而静美，但他们非常聪明、机智，而且很实际。加上所有 FP 的人心理年龄都偏小，所以在表面上的矜持之下，实际上隐藏了一种灵动和调皮。同其他 SP 一样，他们其实也非常清楚自己要什么，以及如何用最简单的方式得到自己想要的。也是闷骚的，这个词可以说是为他们度身定做的。闷骚可以理解为隐忍而不失优雅的性感，这句话用来形容实在是太适合不过了。当然，每个人可能对性感的理解不一样，但是不可否认，一般理解的性感与这个功能有很大关系，这也是区分与的关键，就是看谁比较性感。同样是隐忍而不失优雅，但是他们并不十分性感。因为对感官刺激非常敏感在意，所以他们会特别追求舒适的生活。用慵懒这个词来描述很合适，注意是慵懒，而不是懒惰，这是有区别的。他们做什么事情都要求舒服、和谐、充满美感，而最美而和谐的事情莫过于悠闲而优雅的生活，那种为某件事情下很沉重的决心，然后卧薪尝胆、头悬梁锥刺股、咬紧牙关坚持到底，就是胜利的状态。对来说几乎属于天方夜谭。慵懒也导致会比较追求物质上的享受。可能是16种类型的人里面对物质生活的要求最高的一种。比如会精心的布置自己生活环境中的每一个细节，比如烧一盘菜，他们会很注意排盘的问题，然后装修的话会喜欢比较精致甚至是华丽的风格，比如门把手上都要雕上图案，对吧？然后卧室里要有熏香，厕所里都要放一点花等等。无论是美食、美景、美服、美丽的衣服，或者是美人，这些都会让他们趋之若鹜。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一个的理想生活往往就需要很多金钱的支持。
伊斯的感情内敛，一是因为内心过于敏感，还有是他们对于美感和优雅的追求，使他们有一种矜持的倾向。这种矜持相比 Edge 们的那种刀枪不入的铠甲，伊斯的矜持更像一层装饰用的薄纱。揭开伊斯这层薄纱，很容易看到他们敏感而又饱满的感情内核。也正因为如此，伊斯们给人的感觉似乎比较好欺负。虽然这并不是完全的事实，但是伊斯对批评和不喜欢的自己人的确相当的敏感。从某种程度上而言，他们有一种现实的完美主义倾向，总希望自己在外表举止乃至行为上都得体和谐，而这种完美的要求在现实中很难达到。所以对于伊斯来说，获得自信是相对困难的一件事情。绝大多数伊斯在成年之前会有一些自卑情节，虽然在他人眼里他们已经相当有个性而富有魅力。伊斯很和善，很容易相处，在和自己近的人一起时，他们的话并不算少，但是这并不能掩盖他们内敛沉静的个性。伊斯真正追寻的东西几乎很少直接说出来，正相反，他们往往是处于相当被动的位置。对于那些会引起他们负面情绪体验的人和事，他们会本能的回避和排斥，尽管这有时候会有损他们和善的形象。伊斯做事情基本凭感觉，由于是伊斯的人，他们可能很难将自己的决定用逻辑上可靠的语言表达出来，也就是讲清楚自己为什么这么做，而是只是做感觉好的事情。同时，他们又受他人的影响比较大，对来自人际关系中的伤害也很敏感。与应比起来，伊斯更不容易为别人委屈自己，所以当他们被人冒犯了，伊斯的火气会比较大，比伊斯要大很多。3. 工作生活表现。伊斯类型的领导者很少，虽说伊斯是组织中重要的成员，但他们很少位居领导岗位，他们比较倾向于那些与服务相关的岗位。事实上，晋升对他们来说无所谓，于是他们大多留在了具体办实事的岗位上。这并不是说伊斯没有能力，只是他们不愿意外露而已。伊斯一般都是随和、低调的，他们很少有欲望要影响周围的人，他们非常低调，以至于他们自己也怀疑自己的动机。也许他们也想知道自己为什么不愿意去管别人，这些问题会导致他们自我怀疑。很明显，因为这种类型中有 F 情感型的偏好，伊斯中的女性自然要比男性多。伊斯男性不像其他情感型男性那样是大男子主义或者粗暴的人，相反，他们非常随和轻松，而且会利用大部分时间帮助别人，而不管是什么时候，无论是帮别人放松，或者帮别人做宣传，还是为棘手的问题提供抉择，伊斯都会在别人需要的时候尽力提供帮助。像其他情感型的人一样，伊斯没做好工作时会感到内疚和自责，即便有时并不是他们的责任。他们总是尽可能的同情或做了错事的人，甚至是有罪的一方。就像我们在前面提到的，一般而言，伊斯是没有领导力的，即便引导他们接受了领导的位置，也无法发挥他们的长处。或许短期内他们是有能力的领导，但从长远来看，一直处于工作最终期限的焦虑，这对于一个宁愿躲在幕后而不为人知的伊斯来说将是非常痛苦的。如果这个职位要求高度的责任感和台前工作，伊斯将不得不花费非凡的精力去接受这项挑战。他们的天分在于服务，事实上，服务是伊斯动机的基石，他们会尽他们最大的能力提供最好的服务。伊斯在工作中发挥出来的自然而然的强项是支持和帮助别人，为看似僵化的项目或人际关系找到解决方案。双赢的谈判，用比较有效的沟通方式或更多的其他方式达成问题的解决，使人们与切实的且可以实现的目标联系起来。很多时候，恰恰是伊斯最能帮助我们看清楚要分步骤进行某个项目，而不是一窝蜂的拥上。在伊斯那里，任何难题都能解决，只要把它分成容易处理的几小块。伊斯认为，当人们受到鼓励和帮助，而不是批评时，就能把工作做到最好。所以，如果他们做领导，就会默默地支持或与下属及同事一起工作。他们可能难以描述自己和下属之间的关系，他们总是以可随时提供帮助自居。这种无为的管理方式，在那些喜欢以自己的方式和步骤工作的部门，会建立很高的忠诚度。伊斯的支持和肯定常常使用非语言的形式表达的。如果你的老板是一位伊斯，你收到的表扬就很可能是一个行为或一个意料之外的礼物。
而很少是口头上的。一束花、一个下午的休假或一个特别待遇，常常是 Yes 给予的表彰。对于那些明确的、直接的和很正式的肯定需求， Yes 会置之不理。Yes 认为，一个快乐的团队是一个具有生产力的团队，因此花精力营造一个令人愉快的环境，生产力就会随之而来。在团队行动中，任何一个中途打断的想法，如与同事喝咖啡或需要一点时间聆听其他人的问题，对于继续保持其有趣性和自我激励都是有帮助的。同样，如果没有花足够的时间去创建一个自发的环境，因此不但会变得愤世嫉俗和沮丧，而且会认为这就是低生产力和旷工的理由。意思是那种拥有良好的人文道德，一有机会就会身体力行的人。对于意思来说，行动比言语更合适。像教师，特别是小学教师这样涉及服务、养育、护理及临床或教育心理学的职业，都是意思的最佳选择。4. 偏好职业领域。偏好的领域：手工艺、技工、艺术、医护、科学技术、销售、商业、服务业。偏好的典型职业：护理医师、牙科保健医师、室内园艺设计师、时装设计师、客户服务代表、测量、检查人员、护士、海洋生物学者、厨师、优先顾客销售代表、行政人员、商品规划师、旅游销售经理。5. 工作中的优劣势。1. Yes 在工作上的优势可能包括热情、慷慨，对你很关心的人和组织的忠诚，重视主要的细节，尤其是那些有关他人的细节，考虑周到，具备关注目前所需的能力，主动愿意支持组织的目标，仔细评估冒风险和试用新方法时的灵活性和主动性。2. Yes 在工作上的劣势可能包括有只接受事物的表面现象而忽略事物深层暗示的倾向，做出对个人的批评和消极的反馈趋势，不愿意提早准备，你在利用自己的时间上有问题，决断的困难，不喜欢过多的规则和结构过于复杂的机构，在与自己的感受相矛盾时很难做出符合逻辑的决定，不愿意为坚持自己的想法和立场而冒险打破与他人的协调关系，有会被大量的极其复杂的任务压得喘不过气来的趋势，反对制定长期的目标，很难按时完成任务，不会很自觉地做直接的报告或批评他人，